伫台湾办一份14档无广告的报纸，也是一个有国际观、强烈文情的新机关。这个传奇人物，就是台湾民主先生李万基。看到二五水塔，代表咱来到云林县口湖乡吴北村，这是一个真有历史的台湾农村，嘛是李万基出世的所在。李万基自较早7岁的时阵伊咧读册足敖的伊本身就是一个足巧的囡仔。就是迄时阵阮遮有一个李世端即个汉语的老师这也是伊家己的堂兄啦。即摆就是因堂兄甲牵咧教汉语安尼。伊迄时阵厝的就是艰苦，咱较早就是拢爱纳一寡税金嘛还是啥，因妈妈纳袂出来才吊打自杀咧尾仔因即个堂兄李世端伊才甲伊资助互伊出国留学安尼。抱着解救360万同胞的心愿，到法国巴黎大学读社会学。毕业了后，伫南京做翻译。这个时阵的李万基有理想，阁有爱国心。伫第2次世界大战迄当阵，伊决定要私身报国，参与对日本的情报工作，而且发表社论。伫大战要结束进前，去重庆担任台湾民生部的发言人，目的就是要让台湾脱离日本的统治。虽然伊已经伫中国成家立业，不过伊心心念念的也是故乡台湾。当时李万基日本战败，伊随着咱国民党政府割咱台湾，接收咱台湾嘛。当时的国家有咧办报纸，所以聘请伊做董事长。后来因为28事件，因为伊报道真相得失着国民党当时的政府嘛。国民党的政府就甲伊董事长换掉，所以后来才改出来办咱台湾的报社《公论报》。伊公营返来台湾，不过因为发生228事件。互伊除了开办《公论报》，嘛摒说参与文政，连续4届高票当选台湾省议员。阮遮的成龙桥较早是木造的桥，伊当时做省议员转来阮的故乡嘛，看到这成龙桥木造的，所以很危险。到伊当时就向国民政府申请来改条桥伊做咱即马的水泥桥，较安全安尼。毋若是争取建设。文情的展出嘛，包括自由人权、中央民代改选、政党政治，甚至是反攻大陆的可能性。这款的气势，互伊变作政府针对的目标。伫1960年，由雷震调集，联合党外人士试图筹组国民党以外的反对党——中国民主党。结果因为部分成员互人暗砍飞碟、煽动叛乱罪名，而阻挡失败，政府嘛搁较打压。致使伊的《公论报》成立14年之间，拢无法度有广告。伊互人夺走报社了后，虽然也有创刊物的精神，不过身躯已经未堪得。伫65岁时阵来过身，伊的事迹甲故乡的二五树同款，捌失去，即马搁互会缘的找倒转来。伊的精神嘛总算伫台湾这块土地开花结果。